看，你唔捌听过款，所以才无感觉我是安怎甲你号出这个名。听清楚，我就是你的兵怪鸟。你是你的兵怪鸟，从今以后，我的外号名叫做你的兵小鸟。要哪里咱两个合起来，要唔就叫做你的兵相怪鸟。是因为我看你看到会忘神了。